Good girl. No. Hello， 大家好，我是住在纽约的犬人艾莎，欢迎回到我们成犬行为矫正 Vlog 第3天。先来讲讲昨天的问题有哪些被解决或稍微被解决了。第一个就是它有比较饿一点，也比较放松了，所以我可以多用正向训练来奖励它。现在可以在第一刺激环境一下叫它的名字，会有反应。接下来对 Gentle Leader 的反应也比较小，一天大概有3到5次左右会想要把它拔掉，但纠正1、2次就可以了，不用像以前纠正那么多次。好，接下来在笼子里面也不太叫了，就算有叫的话，叫法也会有一点不一样，有点像是我想你了，让我出去汪汪汪，但是叫个2、3声就停了。然后第4个就不算是进步，但是算是一个实验，就是我让另外一个他完全不认识的人来家里放他出笼，他都蛮冷静的。那讲一下我们还在处理的问题，高刺激的环境他还是没有办法把注意力给我。第2个就是有朋友来家里，尤其是人比较多的时候，他还是会吠叫，但是已经比之前好很多了。我等一下会放一个对照组，就是以前去他家上课的时候，他对着我吠叫的样子，那个程度，还有听不听主人纠正，跟现在他会吠叫，但是我一跟他说不可以，他马上停下来，是有改善的。但是我希望能够让他对这个纠正的敏感度提高，所以我希望可以增加让人来家里的机会，让他习惯这是一件很普通的事情。有客人来家里拜访也是要听指令的。好，其他轻松的练习就是 leave it stay， 还有动态释放。那今天有个新发现，就是我找到一个新的纠正方法来换回他的注意力。但我在这里先不跟各位讲是什么方法，我先看他有没有效，让我观察几天，有效再跟各位分享。那我们就开始看吧。你好吗？哎呀，刚刚大概30秒前叫他 stay 了，现在看他的 stay 有没有进步。Okay, come on. Yes. Luna. Okay. Luna. Okay. Luna. No. Luna. Luna. Okay. Luna. No. Luna. Luna. Okay. Luna, sit. Good. Okay. Sit. Good girl. Okay. Luna, sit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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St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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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y. Okay.朋友来了 ，No， Good， No， Good girl， No，
这兴奋。要去哪里？就是外面，然后下面溜一圈2个挂。哦，蛮多的。对啊，我发觉他不是很爱跑No. Sit. Good. Stay. 但是如果你泡到他鼻子上，如果他一被拉的话，他就对你对吧？Stay. 但他是不会，sit. No, sit. Luna, sit. Sit. Luna. Sit. Good girl. Alright, let's go. Slow down. Hey, sit. Luna, sit. No, sit. Luna, sit. No, sit. Oh, good girl. Stay. Good girl. Good girl. Good girl. 想舔你。Good girl. Good girl. 他真的看起来 Good girl. Sit. Hey, sit. No, sit. No, sit. Good girl. 继续。没有，我只是不想让他站起来会吓到人，因为就坐的状态让人比较安心。对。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按赞、订阅、加分享，帮助更多的狗狗以及狗爸妈哦。